接下来曾志豪请出列。桃子姐好。好，今天选的是王力宏的《心跳》。啊哟，不得了了！山寨版小猪要诠释情歌王子的歌，那个气质要不一样哦，好不好？掌声鼓励曾志豪的演出。谢谢。想跟我吵架，我没那么无聊，不懂得道歉，我没那么聪明，好想要回到我们的原点。呜、哦，你又在哭泣，我给不了安慰，我又在摇头，有那么点后悔，爱情的发现已难以回头，却无法往前走。他身不由己出现在胸口，两颗心能塞几个问号，爱让我们流多少眼泪。你的眼神充满美丽，带走我的心跳，你的温柔如此靠近，带走我心跳。你装时光当一开始，能不能给一秒，等着那一天你也想起那悬在记忆中的美好。时光到一开始，能不能给一秒，等着那一天你也想起那悬在记忆中的美好。好，谢谢曾志豪的演唱。萧煌奇老师足够安暖。我觉得你在处理那种 R&B 的那些转音的时候呢，就是很比较随便就把它丢掉了，这样子就是处理到一半啊，波台机啊，你也这样等起啊，那个转音，其实就是说可能是因为你的肺活量不够，你的气不足，所以你在处理这些丢掉的一些情绪的一些转音的时候，就会让人家觉得说，哎，好像还没有听完你就换下一句了。谢老师。好，小胖老师。很明显是没把握。那几个很重要的字是非常要有攻击性的，这一句出来你唱得好，你几乎你后面就过关了。你的眼神充满美丽，带着我的心跳，你的温柔如此靠近，带着我的心跳。你今天你的表现也好，今天所有六班的同学表现也好，让我感觉你们觉得这比赛好容易啊。好，这番话不是针对你一个人，好，大家都要听进去。马上来看看曾志豪能不能过关，请评审按灯。接下来，胡夏将大胆挑战小虎老师的最新金曲。你知道他选谁的歌吗？黄小虎老师的《没那么简单》。马上来看看曾志豪能不能过关，请评审按灯。曾志豪的演唱得到的分数是。14分，没能过关。David 老师给他一些批评好吗？进副歌那边可能是最大的一个问题，就是不是我们，不是谁，副歌本来就是 like 到了那边只要 bam 下去的，完全没有，然后就开始往下了，然后开始那个音啊口，那个你的气那部分的咬字，甚至于咬字那部分都开始有那些问题不稳的。谢谢。其实你知道吗，小林老师，你知道我之前想要拜李宗盛为师，我想好好的就是学写词。终于我在那个纵贯线 Superband 记者会后台碰到他了，我就说，老师，小林老师有没有跟你转达？他说有。我说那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你有没有什么讲义或上课怎么样怎么样？他就说，桃子，
我就跟你讲，其实就一件事，你就是确定主题之后，把话说清楚，把这个感觉完整的表达，就这么简单。就大师留下一句话，就咻又飘走了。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自己的参透。所以很多事其实只有很简单。那但是我们有没有进入状况？我们有没有运动？我们有没有练啊感情？然后我们能不能去克服很多现场的紧张？那个都是自己慢慢要修的啦。相信你那么聪明，一定可以啦。先休息一下，谢谢志豪。David 老师，如果是你哦，前面这么多队友都这样子进入失败区，如果你是下一个要出来，请问你的心情，你会用什么样的状态？又 Yo, I'm killing you 这样吗？对，我会回到刚刚我讲，就是说我是今天根本还没开始， yeah. 我上去才开始，哦、oh. ，我现在才开始，对， yeah, 这个节目这个节目是我的，这个舞台是我的 ，This is my show， 对，苏子瑜请出列。